小庄，你玩地铁逃生吗？地铁逃生？你怎么知道玩地铁逃生啊？告诉你秘密，我地铁逃生全皮肤。真的假的？那你有8级金装吗？兔儿，8级金装，给个狗都不捡。我仓库的都是99级的金装，而且还外带18个属性。那你仓库有多少根金条了？金条？我仓库没有，我仓库的都是金砖，好几千吨呐。再告你秘密，有一次我用火箭少女配着我的绝版龙驹一枪爆头，就把艾维塔男团给秒了，还爆了2000吨的金砖呢。怎么样，厉害吧？厉害！那你能送我点金砖吗？我都没见过，而且我存款只有1000万。哪说嘞？我存款都999亿了，而且没捡过金砖的人都捡不了，都给不了你，就你这小菜鸡，瞎说啥？